现红方车辆，执行打击。行动受阻，请求支援。迅速前出，查明敌情，亲近对目标实施火力打击，执行。3机组打击，执行。发现范雷。我相信，终有一天我们吃的错就是部队少走的弯路。到底怎么才能打赢少流血？这是去为了这个目标，是要去努力去奋斗。抖音。